赞酒对联。历代文人雅士和民众都做过诗意盎然、情趣浓郁的酒联。这些酒联不仅具有一般对联的特点，而且包括了丰富多彩的酒文化，为中国酒文化增添了亮丽色彩。赞美酒的对联颇多，其中以香赞酒、以醉赞酒的对联最多，也最为经典。以香赞酒，酒美在于香，酒之香来自于酒体内部所含的多种微量元素，这些微量元素按不同的比例互相搭配，就形成了不同的香型，如酱香型、浓香型、清香型、米香型等。任何一种酒的香气都不是单一的，而是复合香气，人对这种复合香气的感受也是有层次的，即异香、闻香、品香、留香。人们所称赞之酒香，正是对于这四香的感受，因而赞酒联中多用香字，如闻香下马，知味停车，香拂郁金酒，烟绕凤凰尊，野花攒地出，好酒透瓶香，座上客常满，红开十里香，酒香闻鸣阁，茶润礼貌人，店好千家颂，坛开十里香，斟盏隔壁醉，开坛对门香，梅花香锦气，旭日漾金樽，烹煮三味鲜，醉和五香羹。以醉赞酒，对于同一种酒来说，酒度越高，香气就越浓，也越容易醉人，因而在赞酒的联句中还常用醉字，如铁汉三杯脚软，金刚一盏摇头，猛虎一杯山中醉，蛟龙两盏海底眠，入座三杯醉者也，出门一拱歪之乎，酿成春夏秋冬酒，醉倒东西南北人，一楼风月当酣饮，万里云天醉醒眸，假岛醉来非假道，留灵饮尽不留灵，楼头人醉三更月，酒上云横六代山，使猛虎醉，蛟龙眠，让铁汉脚软，金刚摇头，此酒竟有如此神力。第三联联尾巧用文言虚词，增加了幽默感，同时语带夸张，用词形象生动。如果说饮了能醉人是好酒，那么还未饮用，仅闻到风中的香气就能醉人，此酒岂不更好？请看以下四联：风来隔壁三家醉，雨过开平十里香，陈酿美酒迎风醉，琼浆玉液透瓶香，故酒客来风易醉，欢宴人去路还香，客来远孤，只因开坛香十里，近邻不饮，原为隔壁醉三家。其他赞酒联，此外
还有赞香型、赞工艺、赞酒史、赞酒地等以提高酒的知名度的楹联，如周文王访太公知未停车，汉萧何追韩信闻香下马，此为赞西凤酒酒联。方流十里外，香溢泸州城，此为赞泸州老窖酒联。太白若饮五粮液，唐诗定天三百章，此为赞五粮液酒联。竹叶杯中万里西山闲送元，杏花村里一帘风月独飘香，此为赞汾酒酒联。酒楼对联，酒楼的对联好比是酒的广告，但它是诗化的广告，是雅致的广告，其古朴醇厚与殿号、匾额、门面修嵌、室内摆设相配合，能达到珠联璧合、相映生辉之效。对联是酒楼中的一种文学样式，能给人以美的享受。千百年来，酒店都十分讲究对联的撰拟，使得店馆酒联趣味盎然，甚至令店家起死回生。民国初年，成都张有贵酒家的一副酒联：为名忙，为利忙，忙里偷闲，且饮两杯茶去。劳辛苦，劳力苦，苦中作乐，再拿一壶酒来。江南陈兴酒家对联：东不管，西不管，酒管，兴也罢，衰也罢，喝吧。广州翠园酒家、槟城天醉酒楼的征联活动都使其名声大振，赢得了巨大的经济效益。一般酒楼的酒联可分为以下几种：赞美酒菜，吸引顾客；开坛千钧醉，上桌十里香；壶小乾坤大，酒香顾客多；菜蔬本无奇，厨师巧制十样锦；酒肉真有味，顾客能闻五里香；劝客饮酒，助兴佐餐；捧杯消倦意，把酒振精神；勺盛九州菜，杯容万般情；经济小吃保暖快，酒肴大宴余味长；酒间吟诗字句香，最后挥墨笔生花；杯中酒不满，实难过瘾；店里客怎依，定要一醉。描写环境，突出外景：以东海以为觞，三楚云山浮海里；酿长江而作里，四方豪杰聚楼头。表达热情，诚恳待客；人走茶不冷，客来酒犹香；佳肴美酒君应醉，真情实意客常来。山好好，水好好，开门一定无烦恼；来匆匆，去匆匆，饮酒几杯各西东。美食烹美肴，美味可口；热情温热酒，热气暖心。嵌入字号，叫响店名：韩愈送穷，江淹作赋；刘伶醉酒，王粲登楼。此为广东潮州韩江酒楼楹联。
兴家立业可以取则取，顺理成章，不欺然而然。陕西咸阳兴顺酒家楹联。巧手迎仙踪，白也仙，林也仙，苏也仙，今我买醉湖山里，非仙亦仙。及时行乐地，春亦乐，夏亦乐，秋亦乐，秋来寻诗风雪里，不乐也乐。杭州西湖仙乐酒家楹联。另外，各地酒楼又根据自己的特色，运用不同的酒联。文童画竹韵满盈，酒仙邀月情意楼。山西文营酒楼楹联：四座了无尘世在，八窗都为酒人开。北京建海酒店楹联：胶不可烂，须知良釉难辨，酒莫过量，谨防乐极生悲。太白楼楹联：厨下烹仙，门庭城市开华宴，天宫摆酒，仙女饮尊醉广寒。日本东京天广餐馆楹联：银蝉照座，银海行商，头霞思尘尊，于斯主客周旋，尽兴还需茶作酒。龙门依然，龙盘可以，登楼赶王灿，如此风烟扰攘，西击端河最为佳。加拿大卡加利银龙酒家楹联：风色极天人共醉，林深香径月来寻。美国旧金山枫林小馆楹联：上国观光门迎珠旅，海楼得月醉赏春宵。上海酒楼楹联：香花醉酒芳仍烈，香草留人意自闲。香香酒庄楹联：人我皆醉，天地一欧。上海醉欧居楹联：一笑大江，横看尊前翻影东西，好趁晚霞归月海。几人诗句，喜问今上美痕多少，未书明月醉扬州。广州阳城酒楼楹联。反映风俗的节日酒联。中国是一个历史悠久的文明古国，又是一个民族众多的大国，在演变过程中，各民族形成了多种多样的传统节日及风俗活动，而这些风俗活动和酒又脱不了干系。中国的节俗从一开始就与酒结下了不解之缘，并且随着酒的大量生产，形成了更多更繁杂的与酒有关的风俗习惯，使得中国酒文化成为地地道道的大众文化。节俗的酒联主要有：迎春酒联。这类酒联常使用一些具有新春特色的植物词，如竹、梅、杨、柳、桃、李、杏；动物词如鹰、雁、雀、凤；器物词如爆竹、酒杯、锣鼓；颜色词如红、绿、金、碧来描写春景，有的还嵌入互相交替两年的干支或生肖，更增加了辞旧迎新的时令感，如盘促五辛，家迎万福；商称九运，互纳千祥；浇花献颂，白酒福春；对酒歌盛世，举杯庆生平；
元宵九连。一年明月打头圆，正月十五夜里，天边一轮明月高悬，地上万家灯火通明。人们趁着新年后的余兴，披着早春稍带寒意的轻柔晚风，踏月观灯，对酒当歌，正是最好时节。以下九联就是很好的写照。春夜灯花，几处笙歌腾朗月，良宵美景，万家酒席庆丰收。雪月梅柳开春景，灯谷酒花闹元宵。天空明月三千界，人醉良辰十二楼。端午九连。农历五月初五，人们包粽子赛龙舟，以纪念爱国诗人屈原。后世悼念屈原时，多与酒发生联系。清人屈少龙提出喝酒读屈原的名著《离骚》：一夜离骚酒一樽，贪生空住故尘埃。北方人则把五月五日视为恶日，要在这一天饮艾酒、菖蒲酒、雄黄酒，以攘毒除病，因而端午节对联中就带上了酒味儿。酒酌金质满，盘成角黍香。美酒雄黄，正气独能消五毒。锦标夺子，移风游字说三缕。焚艾草，饮雄黄，清胀防病，别为邪祟。飞龙舟，果香粽，殿中招魂，侍笑楷模。艾酒驱瘴千门伏，碧水净舟十里欢。中秋九连。月到中秋分外明，是赏月的良辰佳夕，上至帝王将相，下至庶民百姓，都乐于中秋夜饮酒赏月。月与酒自古就有着不解之缘，不少诗人嗜酒如命，又以月为魂。以下九联便是中秋酒俗的生动写照。喜得天开青矿玉，宛然饮得桂花酒。笙歌曲中千家乐，凤九香里万颗珠。几处笙歌流朗月，万家酒果乐中秋。中庭饮月三人醉，秋浦银花二卷诗。夜托书童秋正半，花开丛桂酒亦香。东山月，西厢月，月下花前曲曲笙歌情切切。南岭天，北岗天，天涯海角尊尊佳酒意绵绵。重阳节九连。农历九月九日是登高、赏菊、饮酒、吟诗的好日子，下述九联可略见一斑。菊花辟恶酒，汤饼茱萸香。金凤飘菊蕊，玉露弃鱼枝。身健在，且加餐，把酒再三煮。人已老，欢犹昨，为寿百千春。席设谈经，天高气爽，配莺插菊，人寿酒香。名家九联。
不少名人爱好喝酒，尤其是善书者，都有酒莲传世，为酒文化增添了一股浓郁的墨香气。文人雅士题酒莲，包括自题的和给他人题的，有的咏物言志，有的修身养性，有的激励斗志，有的表达情谊，有的劝学惜时，有的重教治家，都富有哲理，能给人以启迪，读来受益匪浅。以下便是一些名人以酒莲句之作。自题莲：茅屋八九间，钓鱼更烟，须信富不如贫，贵不如贱。竹书千万字，灌花酿酒，一枝安字一乐，闲字一清。清邓石如。不拘乎山水之行，云阵皆山，月光皆水，有得于酒诗之意，花酣也酒，鸟叫也诗。清赵之谦。高山流水诗千首，明月清风酒一船。清曹雪芹。客来醉，客去睡，老无所事忽可愧。论学粗，论证书，诗不成家聊自娱。清梁章句。浊酒以汉书下之，清淡如晋人足矣。清宋伯鲁。海酿千钟酒，山栽万仞葱。陈毅。赠题莲：满堂花醉三千客，一剑霜寒四十州。孙中山赠张静江莲。人生为酒色机关，需百炼此身成铁汉。世上有是非门户，要三缄其口学金人。钱莲英女士赠夫莲。人在画桥西，冷香飞上诗句。酒醒明月下，梦魂欲度苍茫。梁启超赠王丽莲。树先辈之利益，整百家之不齐，入此岁末年七十矣。奉清商于国叟，置欢心于春酒，亲授业者梦三千焉。梁启超为康有为祝寿莲。诗中酒莲。古代诗人写酒的诗句数不胜数，可以说诗歌和酒是一对孪生兄弟，而诗中的莲句也和酒一样，散发着数千载醇香。古代诗人中以酒入诗者何止万千，可以说凡诗人皆好酒。不但诗人好酒，凡是能够吟诗作赋、行文作画的莫不好酒。这个团体包括书法家、文学家、画家、音乐家。玉尊迎贵酒，河伯献神鱼。为曹植。酒能去百虑，菊为治颓灵。晋陶渊明。当歌对玉酒，匡作濯金雷。南北朝张正。欲借一樽酒，共叙十年悲。隋大邑公主。阮籍醒时少，陶潜醉日多。唐王绩。
白日放歌须纵酒，青春作伴好还乡。唐·杜甫。老去不知花有态，乱来为绝酒多情。唐·韦庄。叶拂嫩绿酒初熟，澄切香黄蟹正肥。宋·刘克庄。酿泥深巷五更雨，吹酒小楼三面风。宋·范成大。寒心未肯随春态，酒韵无端上玉鸡。宋·苏轼。对床洗清夜，樽酒话平生。金·刘吉。新诗淡似鹅黄酒，归思浓如鸭绿江。金·弯燕寿。世处园林可行乐，眼前樽酒未移清。清·陈宝琛。送酒为须满，留杯不用惜。唐·武则天。耳根得听琴初唱，心地忘机酒半酣。唐·白居易。高馆张灯酒复清，夜中残月雁有声。唐·高适。绿蚁新醅酒，红泥小火炉。唐·白居易。烟笼寒水月笼沙，夜泊秦淮近酒家。唐·杜牧。吾将故人酒，不及时游风。唐·韩愈。龙池赐酒畅云平，接鼓声高众乐亭。唐·李商隐。今朝有酒今朝醉，明日愁来明日愁。唐·罗隐。名著中九联。中国是一个诗歌的国度，也是一个对联的国度。联句不仅充满普通门楹、名胜古迹、牌坊酒楼，而且在古典文学作品中也处处可见。古典小说《水浒传》《西游记》《三国演义》《红楼梦》《济公传》《品花宝鉴》中有很多处都写到酒，有关酒的联句更是不胜枚举。醉里乾坤大，壶中日月长，《水浒传》第29回。曹堤珍珠，漏泄乾坤一团和气，背负琥珀，陶融肺腑万种风情，《隋唐演义》第9回。七十二候，路见南酿酒盈瓶。三百六旬，假浪仙记诗成轴。济公传第22回。嫩寒锁梦因春冷，芳气袭人是酒香。红楼梦第5回。冷吟秋色诗千首，醉泪寒香酒一杯。《红楼梦》之宝玉中菊。长安公子因花癖，彭泽先生嗜酒徒。《红楼梦》之探春簪菊。香融金谷酒，花媚玉堂人。《红楼梦》之林黛玉世外仙园匾额。静夜不眠因酒渴，沉烟重播锁烹茶。《红楼梦》之贾宝玉秋夜即逝。女儿翠袖湿怀冷，公子金雕酒力清。
《红楼梦之贾宝玉冬夜即事》。饕餮王孙应有酒，横行公子却无常。《红楼梦之贾宝玉食螃蟹咏》。桂霭同音作举觞，长安闲口盼重阳。《红楼梦之薛宝钗食螃蟹咏》。绿萼天妆容宝炬，稿仙扶醉跨残红。《红楼梦之行游烟》咏红梅花。青樽满赏山香曲，画舫遥听水调歌。品花宝鉴第46回。曹操煮酒论英雄，关公撰城斩车胄。三国演义第21回。座上客常满，樽中酒不空。三国演义只赞孔融。弦歌之雅意，杯酒谢良朋。三国演义之赞周瑜。曾夜三千斛，长驱10万兵。三国演义之赞周瑜。